谢，谢谢。我有这个荣幸能帮国际巨星擦擦汗嘛？谢谢，在这边我们再一次热烈掌声，谢谢小八，谢谢桃子姐，谢谢大家，谢谢。是的，在下一阶段呢，谁将会是拉芳星光大会的季军第三名？会是胡林还是魏如云？广告过后马上揭晓。来到拉芳星光大会总冠军决赛的现场，那么接下来这个阶段呢，就要决定谁将会是季军第三名了。那么首先要率先演唱的就是胡林，今天带来什么歌曲？这首歌叫《刺猬》。嗯，为什么会选这首歌？选歌的原因就是，其实经常会有人说我这样的女生是像刺猬一样在存活，嗯，然后又会有很多的人说刺猬当你把自己的刺收起来的时候会变成自己的武器，但是我们自己的亲身体验是刺猬把刺收起来一定会伤到自己。你不知道你在刺猬教主面前讲话吗？当年我出道的时候人家也说我是只刺猬。你不错了，你脸还长得漂亮，我们连脸上都是刺啊。所以其实这个都是人生经验慢慢体会啦，好不好？这首歌代表自己的心境，也算是献给你，因为我们是怪咖族嘛，对不对？掌声先欢迎胡林的演唱。这个黄淑俊老师对于今天胡林的表现，他的个性非常鲜明，那他自己也深知这一点。我觉得他都知道他的个性会带给他多少的福气，也可以带给他多少的烦恼。特别是你的演唱的技巧已经到了一个境界，我觉得个性的展现会让大家更记得你，名次不重要。谢谢，谢谢胡林，先休息一下，我们也掌声谢谢他这么精彩的表演，谢谢。接下来由我们的魏如云要来演唱了。好，
今天这首歌好像也有特殊的意义，会选这首歌。我觉得我一直很拼命，就是让自己不要哭出来。我希望我待会唱这首也不要哭，因为我觉得这首歌词实在是太贴切。但是我用一个很放松的心态，然后我希望可以把这首歌对我的感动，然后唱给大家听。好的，一起来欣赏魏如云演唱这首《带我走》。谢谢。算的部分，每个背